让它能够比较像法典化的方式去形成出一个在实务上可以被使用跟接受的一个资料。所以那我们这个工作本身除了前端的，包含跟各位法官们的一些对话跟交流之外，也会在整理了以后再去做几次的公听会，通过几次公听会的形式，让所有的意见都能够出来。我们会把一个法典化的初稿做成了以后，去进行开放式的公听会，大家对于这个内容有没有什么疑义？如果有异议的地方，我们就先暂不处理，就拿掉；如果没有异议的地方，就把它列在这个汇编里面。那至少从这个角度去初步的让它的公信力跟公平力能够去凸显出来。那至于这个庶民族之间的争议，这个可能就牵扯到这个法规选择适用的这个问题了。那老师，谢法官提到这几个问题都是蛮核心的问题啊。那我觉得分两个层面，第一个是身份认定啊。那我个人认为说，其实户籍制应该是目前来讲比较简单的方法，但我认为说户籍毕竟是不管在案件住所、案件都应该是只有对应效益，所以我不认为说在特殊状况里面不排除可以用反证把它对吧？但是基本上你要认定错误的话，我层面最后要纠正它，应该是最后的权利的认定应该是来自法院。但是初步我们还是尊重那个行政机关或者说相关的户籍登记，所以应该有两个。照我的看法是应该第一个先初步认定是通过户籍，但是不排除可以由微调一下。那另外一个比较困难的就是说，因为有时候1/4会变大问题，会越切割越细。所以这个事情大家就回到身份认定跟我们法里面去做个别认定，因为有些都比较事实上的问题。那这里面比较特别说，比如人家处罚的时候，他突然就会主张他认错，那可能这边我们不应该说有一些办理处理都可能比较不合理的情况下，那进一步他就说他不是。我觉得认为应该还是法官在做判断的时候，可以做一些除了刑事之外，应该有一些实质上的判断。那这就要经验累积，我认为这是比较抽象概念的话，应该以后从法律来讲，它是应该是开放性的概念啊，你就慢慢在个案去做类型化。那这就以后要靠个别处理。那第二个是法律啊，我觉得法律的部分就很复杂。我常常认为说，我们在处理所谓特殊的法领域的法律的话，应该先开始摒弃心中现在有的法律，所以心中要变成无法。那无法慢慢在形成所谓新的法律法。那比如假设我们现在所谓的民法也好，新法也好，我们因为有做过长期的法律训练，都一定是在既有的民法、新法之下。那我是认为各位一定要先跳开现在我们既有的法律训练那变成形成一个比较新的法律。但新的法律要会发生一个危险在哪里？说我们刑事案件是有罪刑法定的问题，那个法定是什么？因为理论上来讲，为什么这支编会着重在比较民事习惯，而没有跨到刑事？因为刑事的话，你要用习惯法，就会发生过程要开当的问题。那我个人叫你说，从理论上来看，刑事案件是不以用习惯去，可能就变成会有列适用的问题，或者说可能用习惯法去创设新的过程要求，都是很危险的。但是导致我现在叫是有原住民人特殊习惯，可以当做一种阻窃违法的一个事由，也用社会正当性。说明这是唯一的比较简单的方法，所以我不认为说原住民有很好的习惯，那确实比较看下去以后就会导致可能过度，那可能可以类似用比较辅导性理论试看看，可能是一个简单的方法。所以，但是在民事的话相对简单一点，因为民事的第一条就是法律，这民事法律可以以习惯，不习惯以法律，还加上757，就是因为目前可以用习惯创制目前，所以应该各位都很清楚。相对来讲，它的可以操作就比较多一点，但是各位不要太乐观，为什么？因为我们的第707条的立法理由是不大好的。为什么？因为他说一定不能违反所谓目前法定的秩序，所以我好几次也跟这个谢前副院长就开玩笑说，这一条就不好。再加上说，最后说习惯等于习惯也不好，因为习惯一定不是等于习惯。不然的话就会引出来，像有些老师会认为说，一定要由法官认定才算是习惯法，这也是错的。反而变成你要有事实上的惯性，事实惯性是两个，一个是他
一个行为反复在一定期间，为一定的人来加以反复的实施嘛，这个事实的关系。再加上什么社会力，就是一般的人所形成的法律界限。那至于后来要不要国家法秩序要不要去承认它，或者说法律要承认它，这是另外的事情。所以今天凶中无法的时候，你才有办法去把廉租案件判得很好，因为廉租民它特殊的语系是跟汉民主或其他民主是不一样，所以你要跳脱我们民法刑法以后，才有可能把它做得很好的审判出来，这是很重要，这心理上、态度上一定要有这样的想法。那么再回到一个问题说，好，那你把习惯法跟习惯把它切割开来以后，就比较简单。但是问题习惯在哪里？对，因为可能会涉及到，比如说，就用自己乌凯族呢，还有阿美族或者泰雅族哪一个族的习惯？那这边就有涉及到两个层面，第一个是我们现在的设计来讲，现在法院连法院都有，这个出我意料之外，因为我认为习惯应该将来找寻的时候，其实有区域性的法院就好。但是现在每个法院都有，这相对大家负担就很重，因为可能有些会跨区，以前可能有跨区的会有最高等法院去做这个合并管辖、相互管辖问题，所以变成在管辖部分的话，可能有属人的问题、属地或特殊案件的问题。那我们要不要有一个所谓专属管辖呢？还是说像智慧开发法院就是说不是专管辖，当做一个优先管辖？但是大家也不知道什么叫优先管辖，因为优先的话好像还有优后，对，所以变成说你要专属管辖的话，就有审判的一个问题嘛，审判级或者管辖问题，所以这说来话长。不过应该各位都比较爱懂，就是可能到后来不排除就假如真的有管辖上的问题的话，最后可能有更高的东西来做判断。我觉得管辖还好，比较重要的是什么？准据法的问题。就说你因为加我的习惯法的时候，就会涉及到选法的问题。好，假设我不晓得会有那个所谓法院的那个修平的问题了。那你就知道我觉得原住民的习惯对我，叫阿美族对我比较泰雅族要独立，我就变身为所谓阿美族。目前可能不一定有这个问题，就是说有可能他会选择他比较有利的习惯，所以可能就会在选法的时候，可能会对那个身份认定跟事实上认定或是特别的会有一些困难。但是我相信这个东西应该是只有5%或10%很小的部分。那时候再个案再来说，那我觉得各位基本上来讲，叫准据法的话，还是跟我刚刚讲，民事案件里面可能要先把它跳脱现在的传统的民法类型化，再回到事实上唤起去做调查。这也是我们要努力的地方，这是我们这个计划。但是坦白讲，我们这个计划里面有些东西因为这个年代久远也不见得完全能够完整的呈现。所以各位当时在做审判的时候就要很小心，就是你要去探求可能除了探求法律之外，可能对事实惯行的法官要负一部分的查证的一个责任，但绝对不要马上用到民法第2条，就是习惯一定要没有在公序良俗，或习惯一定要合法秩序，那这样的话可能就倒果为因。所以只能讲说，你可能在审判当中的时候，可能要跳过我们现行法跟相关的所谓公序良俗，不然的话有时候可能，当然除非是非常特殊的，他可能可以有所谓可以以人来做祭祀的对象，或者当然这个特殊的不好，不然的话要有些习惯，你先基本上先遵守好，那再慢慢去做检查方式。所以简单讲说，其实我的兄弟认为习惯法的话，应该跟习惯还是有差异的。但是问题就是你要以现在目前传统照我们民法的学说来看的话，民法第1条在习惯没习惯嘛，再加上7条7条，这也是我觉得我们要检讨的地方。所以我先讲这些有点抽象，不过可能应该可以要留意。那至于大家担心的是所谓你适用下去有没有所谓公信跟公信力？我在这里提了2面，因为假设它已经形成习惯的话，就它的公示的效果，那公信力自然就有。那公信力因素产生第3名的关系，才有公信力论，所以你们判决有可能会变成DDPS 有可能，但是我想那可能要经过一段期间的改变。但是我不认为说要期待各位去创一个判例，因为判例的话变成创造的，反正应该是对严肃你的那个事实或调查得很清楚以后，我认为你应该把那个事实形成一个法效果的一个显示出来，很不必要去刻意要去创设一个判例出来，因为判例出来以后就变成无中生有，有没有了解？这很有意思，这种比较手比较
你要问我的话，反而是不是各位来创造一个原住民的习惯？各位了解，反而是应该是各位去要探求一个是存在的。那这就很有意思，你可能不是一个自然法学家，可能是一个变成历史法学派。那这个是一个比较这个很大的议题啊。不过我就不讲太多了，就是可能给大家做参考一下。但是民事我认为民事跟刑事嘛，应该有不同处理方式啊。谢谢啊。哦，是继续哪一位法官有意见？好，那麻烦。大家好，我是那个嘉义地院，我是柯月梅。那个我现在是在从事那个民事的审判工作哦。那我是今天来参加这个会议是我们那个当minist反映说，希望能够提供一点意见。但是说实在的，因为那个原住民的法庭哦，是从去年才开设嘛。那其实我是觉得说，我们承办的案件那个数量相对的少哈，就是说很少有案件这样子哈，大概都是个位数字。那我刚刚听到那个就讲的这些哦，其实我们还是对我们是一个新的知识啊哈。那我是觉得说，我个人有一点问题要提出来，就是说，像我们一般那个原住民的当事人，我们要传唤他来开庭的话，就是说我们当然是以他的户籍地来作为传唤嘛哈。但是问题是说我是说那个像我们嘉义县阿里山乡的话，它的原住民大部分是以邹族为大多数嘛，是不是哈？那邹族的话，它有一个特殊的习惯，就是说，他们青少年是不是在那个还没结婚之前是要住在一个特定的地方？好，对对对，好像是要住在一个特定的地方，是叫什么库巴还是什么东西？好，那我现在我的问题就是说，如果说是这样的习惯的话，那我们在从事那个实务审判的话，我们这个传唤的传票到底是我们可以把它传到他的户籍地就可以呢，还是说他现在青少年还没结婚之前暂住的那个地方，我们可以把它认定说它是一个居所，哦，也需要传唤他。哦，这一点是我就是说我个人的一点那个疑问，然后就是说把它提出来讨论一下。好，那顺便可不可以再请柯法官给我们一些建议哦？就是说，如果我们现在要做的这个调查汇编这件事情，您的看法是什么？那如果说按照我们现在这个体力去编排，如果你实际上遇到 case， 你会期待这个汇编长什么样子，让你可以参考？好，谢谢柯法官哈。其实我们有时候会被一些民主制的资料误导哈。库巴哈，现在只有在战记的时候才会用哈。其实现在已经都是小家庭了。要传唤的话，应该都是寄到他的户籍地址，应该才是正确的。因为现在库巴，你讲库巴是一个精神象征的一个建筑物。他已经没有说青少年还要到那个地方，当然他会办活动，可是你寄到那个地方反而会找不到人，这个是我们的就是实际上的一个现象。我很简短的补充一下刚才那个谢法官所提到，就是如果你有遇到不同的族群，然后他自己有一些纠纷是要如何仲裁的问题嘛，就是说。因为我刚才想到一件事情还蛮重要，就是我们很多的这种规范其实是很 place based， 就是说它其实是跟那个地方有关系，然后它不会，就是它的运作其实是跟这个人群，然后这个人群所处的那个生态的系统形成的一套规范，所以就是说，其实可以考量的就是说，那这个假设这个事情发生的地方，是在什么地方，哪一个族群它的传统的领域。那政治传统领域里面，它本来有它这个族群在这里面社会跟生态系统的一个互动的一个规范存在，或许以这个为优先，就从这个民族学的角度来看，是不是可以往这个方向去思考？好，谢谢。
其实这个应该也是我们在讲那个准据法主义啊，你到这个地方来，当然就有它的一些那个法律的选择了哈。好，那我们是继续请其他法官来给我们一些建议。那各法官各位有方便吗？我刚刚提的，因为其实我们这个主要是希望，因为当然是民刑庭的法官都有啦，那你现在处理是在民庭哦，那这个工作其实未来是主要能够被适用，还是以民庭为优先？哦，那不晓得您的看法是什么？其实我刚刚听教授这样讲解哈，我是更有一个想法，就是说，那像原住民的这个习惯哈，就是说各个族都有他们特殊的习性嘛。那像我们在审判工作的时候，因为我想每一个法官好像就说，除非你有去接受这个原住民这个习俗的这个训练之外，可能是比较生疏。那这样子的话，我们在审判实务工作的时候，究竟是就说当事人到庭来，他陈述他有这样的特殊习性，那我们如何能够采信说，这就是就像刚刚教授所讲的，就是说，这是有公信力的习性，而不是说他个人就说也许是并不是说行诸于这个原住民大众的一个习性。那这一点我是觉得说，像我们遇到这样的问题的话，我们是要向哪一个单位来询问？是原住民委员会，还是说要传唤当地的什么耆老是他们的酋长来证明这一点？其实我是觉得说这一点我个人有一点怀疑这样。这个是非常重要。当然，我们讲说，我们跟这个没有那么大的基础说变成以后法官的概念，但是基本上确实你还在去认识用法则还是查证。那究竟比较有意思是说，事实的惯性究竟是事实的部分呢，还是法律的部分？可能会有一些那个流动的地方。但是我认为有两个关键可以判断，就是说，它要成为事实惯性，一定是一定地区、一定期间有特殊的一群人反复在实施它，这是它的一个事实上的一个要件。在另外要产生法的确信的时候，它才可能会被提升到法律位阶。那我们现在变成是两个都混在一起，不管从我们以前过去的定义刚刚讲到，都在一起，所以你变成这两个地方都要去探求。既要做事实上的认定，也要对他法的地方去探求。所以这案子因它已经曾经出现过，当然就可以严厉的判定处理。所以你们会有一个挑战，就刚刚在跟各位讲说，你既要认识，也要用法。那法现在确实在会阶里面因为现在大家都把它马上就简化成习惯与没习惯法，所以你会混淆掉。这个是我们长期以来像各位我写过一些论文你就知道基本上这两个一定要切开的。但各位叫我看，比如说黄志烈老师或其他的老师，不管目前华文法怎么的，都把它合在一起。那这个他们这合在一起也没有什么错，只是说，因为你要去回到，因为我们参考民法第一条，其实参考类似民法，其实就是因为法官要去探求法律适用的时候，他去找寻民制定法律所没有的，那已经不是法理就是一习惯，那习惯的话就变成你要法官要花很多力气去探求它。我才跟各位讲说，你胸中一定要不要有制定法，但是你可能有法治系的概念，但是法治系概念也是要进到所以原住民的社会，可能刚刚关老师讲的，可能是变成他们原住民从生态系统或是一个民主系统去思考它，所以相对各位挑战会多一点就是这样。那至于要怎么去采证呢？我觉得各种方法都可能，因为你既然这样的话，变成有各种不同的证据法则，你可能可以去访问那祈祷，但各位要注意因为我不知道祈祷是不是可信赖，因为大家知道，因为年纪大的时候记忆也不好，所以你还是要可能找一些民主学者，其他特殊的学者因为可能要做一些比较可能精神文明或者文化上或物质方面的调查的学者，或许可以交叉比对当然在祈祷的话，不排除可以访问他，但是可以多方面的而且我觉得不排除可以用找鉴定也可以，我说不定可以在初步开始的话，当然我们一般在鉴定都是对事实的鉴定，但是我觉得对法律意见的一个提供的话，可能在初步的时候也可以做顾问的协助那这个可能要多管道的，因为各位可能比我更有经验，就是可能要多管道，不要一开始试用的话，
你可以看我们的办理民事诉讼的应注意项，现在不管在行为新政还有事实认定，不管从伦理法则、经法，它都有一些交代，但是坦白讲都是比较原则性的规定。那还有再来就比如说他后来最后证据认定的话，当然民事认定大概指的优势的证据法则，那相关的刑事案件就变成要找没有合理的怀疑，所以其实在它整个认定的一个证据形成或性质，那差异度是还存在的。所以这边对你要各位就相对来讲责任就比较重啊。但怎么讲的话，我觉得尽量证据越多哦，或者说事实上的资料越多是越好。所以我们这一次会来做，是尽量在做前期的工作，让你简化你的那个查证上的负担。但是我相信说，真的要遇到特殊的东西，我们还是会漏掉。比如说，因为我们的资料还是以可能在10年前一些专家所做出来的，哦，所以我们可能没办法去完全超越他们。但是你比如说遇到州主的话，你就可以找补教他们来请教他们啊。那所以我才讲说，即使在法庭上的设计上再回到老话一句说，可以比较亲民一点。比如说我曾经一般找鉴定人来法庭的机会不大。那唯一感受比较深的就是有一次到高院的时候，因为他找我当法庭觉得比较不好意思，后来就到高等法院的会议室，大家都在那边一起谈。那你这样可以尊重他们的鉴定人，那相对也可以把一些当事的律师也坐在比较平台上去，互相去做一个沟通。所以简单讲，形式非常多，不见得说要排排站就坐在法庭这样高高在上，你可以下来又找一些比较有民族学或者一些原住民法学研究，比如在座几位老师，那这样或许可以在探索出你所查证的东西做double check。所以方式非常多了，我只是说提出来我个人的一些初写的看法，给你们参考一下，谢谢。好，谢谢那个柯法官。那接下来安请。各位老师还有各位学界先进，大家好。我是嘉义地院法官周宇宏。那我目前是在那个民事庭服务。那我因为刚刚听到那柯法官还有蔡老师讲的这个我的问题，因为有些年代关系，我就接着提出我的问题。那我先讲一下我的想法，因为我是在民事庭这边办了1年的民事原住民的专题，可是1整年都没有收到任何一个案件。那直到最近终于收到第一件，过了1年之后收到第一件那个原诉的第一件案件，但是还没有开庭。那但是在之前在简易庭的时候，并不是专题，倒是有收过一些原住民的案件。那就我的接触经验，财产都是民事的案件。那就这2个案件里面，我接触的经验就是我都没有接触到原住民朋友，因为都是律师代理的。那所以说，刚刚蔡老师讲那个法庭布置，就是说更亲民一点，这个是没有错。但是我觉得现在